入金帐志工有一位15岁的游成孝，虽然今年要参加华文独立中学考试，平常还要练习二胡，但是在妈妈的鼓励之下，他把握机会参与水忏，也改变自己的脾气。15岁的游存孝拉得一手好二胡，这一双手也比起法髻如水，金藏演绎。我觉得他应该不如人群，水忏他学了，以及跟这么多的师伯师姑在一起，我觉得这个善的能量很强，有利于他生生和世世。别看他年纪小，从陌生到熟悉，许多姐姐阿姨被他热忱打动。我从原本的不习惯，然后就是慢慢的观察别人，一方面慢热了，然后过后就到这个阶段，最后这个阶段可以跟大家可以打成一片了。还是一来我就快点，哎，来来，我们一起来练手语，这样子是会找大家一起来练，不是去在谈天。他会啊，他很认真的学习。他也不会说玩玩这样啊，他跟全部师姐都很合得来啊。是来一次，我们吃。把唱诵的祭诵文落实生活中，他第一忏悔是对阿嬷的不耐烦。我一发脾气就是讲啊，我都已经跟你讲我不喜欢吃，我怎么你还要煮？阿嬷，哎 ，sorry 啊。可是孙江都还是他乖。情绪一来到的时候，他会把自己的那个气呀、缓和下来，这个是很了不起的。因为用他一生一世，上人我觉得其实最重要的意思就是把这个经文通过歌唱的方法烙印在我们的脑里面，我觉得这个方法已经在我身上已经实现了。找到对治情绪的方法，这一小步成就未来一辈子。大爱新闻饶于润、钟建明，马来西亚报道。